有话题的韩剧之一应该就是《鱿鱼游戏》了吧？网络上对于该剧的综合评价算是好坏皆有，很两极化。而随着剧情的发展，剧中的演员们也备受观众的讨论。其中饰演为了找寻失踪哥哥下落而卧底进游戏的警察黄俊浩一角的演员魏和俊，近日也因在戏剧中生动的表现而备受网友们的关注。据了解，2018年出道的演员魏和俊，因帅气的外貌加上他精湛的演技，演出演过不少知名作品。而最让大家熟知的戏剧之一，也包括经常请吃饭的漂亮姐姐的孙艺珍的弟弟尹胜浩一角，还有罗曼史是别册附录和李钟硕同床共枕的男二池旭俊，以及回到18岁金荷娜的贵人暖男智勋，各个角色都让魏和俊演得非常生动。而这次的卧底刑警超 man 的演出，更是让粉丝们大喊帅到爆表。那么大家看到魏和俊从爱情剧斯文小生变成霸气超 man 的动作明星，是不是也开始被他给圈粉了啊？